真的好帅！哇，这哇太帅了吧，这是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让我缓缓。那你别把花痴好不好？你好高哦，你有多高？1米88。天哪，真的好！我以前感觉我已经算得上那么高富帅了，然后降到那边的矮矬穷的人。你多大呀？我20岁。20岁就来找对象了？没有，陪朋友来的，后来走丢了。哎，帅哥都是要用眼神杀死女孩子的，给我们抛个媚眼。矜持一点，矜持一点。